今天熊老师跟大家分享的就是我们手把焊怎么样去正确的调节你的电流电压啊。很多学生还有粉丝们在评论区问我，熊老师，如果我用4.0的焊条后板的时候，我该怎么调我的电流？如果是3.2的焊条，他就说你能不能教一个最简便的方法，最容易记的方法？多年来啊，都是焊铁的一个经验的一个总结，今天就推荐给大家。大家如果觉得有用的话，就点赞收藏啊！我给大家写下来啊，就是焊条电弧焊正确调节电流的方法啊，这个真的是很简单。首先我们看看针对后板啊，这个后板的话，我们常用的焊条有多少？2.5 by 3.2 by 4.0 by 5.0，是不是常用的是这么4种？对于我们的平焊位啊，我前面那个视频不是说了吗？我们的电流是根据我们的板厚，还有你的焊条的直径，还有你的焊接位置来调的。平焊位的时候，记住啊，就是用我们的焊条的直径乘上40，就得出来是我们这个平焊的电流。如果是立焊呢，我们因为常用的就是平焊、立焊，对不对？平位焊、立位焊。好，这个立焊的话，就是我们焊条的直径乘上30，就得到我们立焊的电流。这是我们焊立焊的时候后板啊。好，如果遇到了薄板的话，我们掰 2.5 掰 3.2， 因为我们薄板基本上都不会用到4.0和5.0的焊条，就是这2种焊条，而且就是平焊位。平焊我们的电流就是多少？它乘以20。我这里说的立焊什么是立向上，知道吗？我们薄板有没有立焊呢？薄板就是倒流焊，知道吗？如果是薄板的话，它基本上它的立焊是什么？是立向下，就是我们说的什么倒流焊。倒流焊你也用这个电流就可以了。所以老铁们，你把这个记住了，你以后出去干活，你就按照熊老师给你讲这个方法去匹配你的电流，根据你的板厚，有的厚板就看这个，薄板的话就是这样的。因为我们薄板你不可能让你用4.0和5.0的焊条，所以如果你在工地上遇到厚板或者那种钢筋的时候，你就按照熊老师跟你讲的这个方法，知道吗？来匹配你的电流，基本上不会错的，好吗？希望熊老师讲的对你有所帮助。